大海退潮了，祝小伙伴们新年快乐。你们看今天晴空万里，出发赶海喽。我估计这个不小，我的天啊，这还是猫眼螺吗？准备好开始，解压神器。潜水区这种小海兔还是很少见的，特别是活体的，挺可爱的。这小家伙又饿了吧？好吧，拿个小木棍试试，伸进去看看。夹住了，这是一只红色的美人贝。什么东西啊？一只海虫子吗？不敢要，像这样的泥坑里也会有收获的。哎呦，一只小螃蟹，好像还是个赤甲红。来吧，带你回家。这条鱼啊叫舌头鱼，潜水区几乎没有，更别说活体的。它也叫鞋垫子鱼，像不像你穿的大鞋垫子？这只派大星长得好奇怪啊，这是几条腿啊？数不过来。看这个石头，无敌了，看看上面啊，海螺、海星、生蚝，还有小海猴。这只红珊瑚好漂亮，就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吧。